我问你哦，你们上礼拜不是去买了一堆剑，怎么都没有空再戴啊？就洗澡的时候拿下来了。把它放哪里？我不知道哎，可能放在家里某地方吧。那不是弄不见了吧？怎么可能啊？这种东西随便找找就有了，不用大惊小怪啦。好啦，算了，没事。哎，你该不会生气吧？没有啊，看我在生气。 Thank you.